你也能够领悟到那个心，那个道，你也能够证验到道，你也可以见证到道。那么你当然看活菩萨，这个是很刚刚开始，你也会看到活菩萨。以后你不想看的时候也不容易看到，你想看的时候还是可以看到，不想看还是不会看到。那你自己明白未来路怎么走，这个怎么修行，这个是最重要的。那大家好好这个学佛修行成就，那么在这里祝福大家啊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道心坚固，一切怨敌退散。Om Mani Padme Hum。这是莲生法王卢胜彦在2010年10月20日澳洲墨尔本延明雷藏寺主持孔雀明王护摩法会之后的法语开示，同时在现场为广大的书迷签书。而且莲生法王也慈悲地写下了佛记：严密净土悉自心，明了始第一义，毗卢遮那大光明，奥明天宫亦如是，无始无终，大智摩诃波耶波罗蜜多心经。天空真辽阔，以为莲生法王卢胜彦在延明雷藏寺，同时也指点风水，加持坛城。绿度在这是白度，八度，七眼白度。断守候，你的光辉在我左右，没有您牵着的手，前方的路该怎么行走？我的期盼不会停休，求您不要挥挥。要认他的眼睛呢，他是七个眼睛。失落的童子们，有谁来拯救？有谁送给我自由？春光，你已经是他。
碎断了四海连，轻叹世间事多变迁。爱江山更爱美人，每个英雄好汉宁愿孤单，好儿郎浑身是胆，壮志豪情四海远名扬。人生短短几个秋啊，不醉不罢休。东边我的美人那西边黄河流，来呀、啊、来个酒啊，不醉不罢休。愁情烦事别放心头，舍恋诉不完人间恩怨，世世代代都是缘。流着相同的血，喝着相同的水，这条路漫漫又长远。红花当然比绿叶，这一杯各位观众，莲生法王卢盛彦将在西雅图六月份每周六开示六祖坛经，欢迎您收看网络直播。莲生法王弘法行程详情请电0492312992。卢盛彦文集最新著作《与开悟共舞》已经推出，敬请锁定。